弟兄姊妹早晨。好感恩，滂沱大雨欢迎我嚟啊！就好似贵人咁啊，其实唔系贵人，系一啲要试炼嘅人。大雨都试炼我哋嘅信心，系咪啊，弟兄姊妹？到底咁嘅大雨底下，去唔去教会好咧？今日咧，我哋能够翻到嚟，即系证明到我哋不受天气影响我哋嘅心，我哋感恩，我哋一齐做一个祷告。亲爱嘅天父，多谢你嘅恩典，让我哋再一次有机会一齐喺教会里边齐集，实体嘅又喺网上嘅嚟去敬拜你。求你保守今日嘅时间，让讲嘅同埋听嘅都系因为你嘅话，我哋嘅心被提醒、被激励，以致到我哋更加活出一个合你心意嘅人生。求你听我哋嘅祷告，奉耶稣基督嘅名求，阿门。喺我今日讲呢个信息之前，我先同大家嚟到讲一讲过去，因为你哋冇听第一讲、第二讲，所以今日咧我就会有一啲嘅背景同大家嚟到介绍一下先。我今日讲嘅系出埃及记，系摩西被神嚟到呼召出嚟去服侍佢呢一样嘢。我就先读一读出埃及记嘅第一章第一节，俾大家嚟到听一听。以色列嘅众子各携家眷和雅各一同来到埃及，他们的名字记在下面。这个是出埃及记一章一节的记载。但是按照希伯来文的圣经，一章一节的记载呢是这样开始的。 And these are the namesOf the Israelites， 和他们的名字记在下面。你会觉得很奇怪，写书的人为什么一开始就用个和来到开始的呢？希伯来文呢是一个特别的字母，看上来好像个 J 没有了一点这样，但其实这个字呢，希伯来文就读了哇哇，这个字呢其实就是和的意思。它是用一个这么特别的字，这个这么特别的字呢其实是提醒我们出埃及记不是整本书的开始，它一定是接续一些东西。那这个接续是接续什么呢？其实就是创世记最后一节的圣经，就是约瑟临死的时候叫他的兄弟举手发誓，在约瑟死了之后不可以将他葬在埃及，而是将他的骸骨运回去神应许他们的祖宗亚伯拉罕、以撒、雅各那一个地方。是因为这样的缘故，约瑟是作为全个埃及一人之下数百万人之上这个宰相，而且是埃及里面最成功的一个宰相，是奠下了日后那种的税制，这个这样的宰相是令到埃及当时成为全世界最富庶、最丰裕、最出名一个这样的大帝国。原因在哪里？是因为约瑟。所以我们都相信埃及人法老王肯定是很想将约瑟死了之后风光厚葬，但是在今天你见不到丝毫点滴一些痕迹是纪念约瑟的。原因在哪里？因为约瑟临死前已经讲得很清楚，我不要葬在埃及，我要葬回加南。
当时连一个国都没有，但是就是神应许他们要去那个地方，所以他葬在那里。但是这一节的圣经就带出来一个很重要的一件事，就无论创世纪的信息也好，出埃及记的信息都好，是摩西亲眼亲耳看到听到，又是他亲身经历，是神直接对他说的事，他要将他含不能记低下来。是因为这样的缘故，带给我们有一个很重要的启迪，就是这么多的民族的当中，全世界从未试过有一个的民族数千年未改过，他们信的都是耶和华神。第二，从来没有一个的民族他的历史的记载已经经过3500多年写得下来，未变过的这个历史是国家的历史，全个以色列都是用这个国家的历史作为他们的历史，亦都是因为这样的缘故，到现在为什么他们要在巴勒斯坦这块地坚持一寸都不退让，亦都是为什么他们要坚持迟早要回耶路撒冷，见到在耶路撒冷，甚至到现在为止他们的领袖又好，国民又好，全国他们都是继续不断纪念这一块地是神应许亚伯拉罕，是给过以色列世世代代作为他们的地方的一块地。各位弟兄姊妹，我们今天就来到出埃及记，是摩西亲自的经历，而这个亲自的经历的里面是给我们看得到到底出埃及记的内容有哪些方面我们看得见是实实在在，无论考古又好，世界的历史又好，任何一个角度都好，是真实的。最近美国如火如荼准备选出他们下一届的总统，每次总统选择之前，有班的精英是来自各行各业的，政界的、国际交往的、商界的、军事的等等，他们选出来的这一班的精英成500多人组成一个精英团队，他就要先选出历届最受欢迎的总统，但另一方面亦都选出历届最不受欢迎的总统，或者最劣的总统。11月就美国的总统大选，你们可不可以想一想，之前这个调查最受欢迎的总统是谁呢？最不受欢迎的总统又是谁呢？而选举的方式就是这样，他就在这班精英里面就给了10题的题目给他们，在这么多个成几十个曾经做过总统的人当中，在在任的时候的表现你认为最好的他就得10分，第二最高票的就得9分，第三8分，第四的7分，然后去到第10的就1分，你超过10名以外那些就0分，没分的。第一就是在任时候的表现，第二就是行政的技能，第三就是远见，就是预先作足够的准备，远见。第四为所有人寻求平等和公义，第五经济管理的能力是超卓的，第六道德的权威，人家一听到他的时候是绝对信而且服，因为他一切的事情是合情合理而且是合乎他自己本身活出来的见证，那个板给人看到就是我信他、第七是公众的说服力，是完全合道理合逻辑分析清楚，
让人感觉到有说服力。第八，国际关系就不会树敌，周围树敌，而是无论去到哪个国家都好，都是会用一种和睦共处，一种这样的方法来跟人相处。第九，危机时候的领导能力。一个领导到底他的能力在哪里来呢？特别是一个危机的时候他怎么处理，是那里是可以看得出来。第十呢，就是跟国会的关系，或者跟他的领导团队的关系。那大家想一想，最受欢迎是哪个呢？那我就现在不会跟大家来开股。不过就当我看回这些的时候，我就会想回，其实美国他所定的这些的标准都不是一个最重要的标准。如果一个人是能够按照圣经，按照圣经所定的那个标准，一个令人口服心服的领袖，他是怎样的呢？我绝对相信这个领袖他去到哪个地方他都是第一的了，一定是最好的了。我们今天就要来看一看，到底一个让人口服心服的属灵领袖应该是一个怎样的领袖。首先第一件事，他要认清我是哪个，我是哪个，或者我们首先来到看一看摩西在他自己未经历过试炼前，而是一路在王宫成长，他是你可以说王子的身份，四十年在王宫里面，按照希伯来书所记载的，是学晒埃及人一切的最先进的事，无论是武艺，无论是政治，无论是一个军事，无论是经济，无论是各方面的一些东西，他都是最尖端的，最好的师傅来教他。但我们现在看一看，当我开始真正醒觉到他自己的身份，那时的摩西是怎样的人呢？二章十一节去到十二节，我们一起读。过了一段日子，摩西长大了，他出去到他同胞那里，看见他们奴役，他看见一个埃及人打他的同胞，一个希伯来人，他左右观看，见没有人，就把埃及人打死，藏在沙土里。我想问一问，我只是举个例子，假使你好熟悉香港，曾经有三年零八个月的时间是被日本仔来到统治的，而那一段的时间你对这个历史，你阿爷、你阿嫲、你阿公、你阿婆是受过苦的。我太太的五姑妈，她的丈夫仔女出街买东西的时候就被日本那些飞机炸下来炸死了，是剩下他一个人孤零零继续存在在这个世界上。如果你是经历过这些东西的时间，你有一天见到有个日本人哈哈爸爸用脚踢，甚至用刺都想刺香港人，突然之间有一个很大只的一个香港人扣着他不留意，在后面拿一块砖来一搏搏到他后枕那里，一搏他扑倒了之后，跟着就用他那把刀来杀了他。我想问问大家，周围都没有日本人，你是香港人，你见到这个香港人做了这件事，你的心怎么想？有几多人你的心里面好嘢，起码你会说好嘢的，我想你举手好不好？有几多人你会说有祸了，你这个衰人你杀死他，你有祸了，有这样想的又请你举手，都有，
老實講，活喺嗰個年代嘅人，我相信如果你係中國人，你一定會舉起隻大拇指讚，係咪啊？我哋哈哈霸霸咁樣嚟到蝦我哋，而且你屋企特別係受過苦嘅時候咧，你就更加會咁。但我哋睇一睇摩西佢做咗呢樣嘢之後，係唔係因為咁嘅緣故，以色列人咧？哎呀，天都開啦，我哋卒之有個領袖出到嚟啦，日後一定要揾佢做我哋嘅領袖，推翻日本仔，然後跟住嚟到去堂堂正正嚟到保存翻我哋民族嘅嗰種嘅自尊，會唔會咁呢？好可惜，我哋睇到喺呢度呢個時候嘅摩西，佢睇到佢自己係一個以色列人，但係就淨係睇到佢係一個以色列人。佢一個好大轉變啊！係從一個埃及嘅王子，佢能夠轉變有呢一個咁嘅諗法，係一個好大嘅進步。但係另一方面咧，缺乏嗰樣嘢咧，佢就睇唔到其實埃及人冚唪唥嘅人都是神按着自己的形象样式做的人的。所以我们看到这个一时的冲动，一时的快感，可能他都没有想到后果会怎样。你想一想，法老当知道一个埃及人是被以色列人杀死，是这样杀死，如果他又不知道是谁杀死，他会怎样？法老会怎样？很简单，日本人会怎样？那时见到一个日本人是被香港人杀死，他在香港会做什么呢？零杀错，没有放过，有这么多杀这么多，杀到你够为止。这个就是他们咯。而实际上这个是不是事实？完全是事实。我哋冇諗到嘅就係今日嘅以色列，喺巴勒斯坦都係一樣。只要一個哈馬斯喺醫院，我就成間醫院炸咗你；只要一個哈馬斯嘅人喺學校，成間學校炸咗你；只要一個哈馬斯佢匿咗喺個窿嗰度，而上邊係嗰啲住宅嚟嘅，佢會成個住宅區炸曬你，為嘅就係要殺死嗰個哈馬斯嘅人。呢個就係現狀啊！呢一種嘅現狀。我哋叫佢做反應衝動，但另一方面咧，亦都係求一時嘅快感。但係神點睇咧？各位弟兄姊妹，最緊要係神點睇咧？我哋睇睇當時嘅摩西，佢做咗呢一樣嘢之後，得嚟嘅結果係點？二章十四節就係當佢十三節嗰度睇到。即係十一節開始睇到埃及人蝦自己嘅同胞以色列人，佢就睺住冇人咧，就打死咗嗰個嘅埃及人，然後將佢用沙埋曬。埋咗之後，後來第二日十三節，第二日佢出去嘅時候，就睇到兩個希伯來人，即係以色列人，就喺度打交啊！佢就對嗰個惡死嗰個講：你點解要打你同族嘅人啊？佢哋嘅同胞嚟噶。为什么你要打他啊？没想到十四节，我们一起读二章十四节，谁立你作我们领袖和审判官呢？难道你要杀我，像杀那埃及人一样吗？摩西就惧怕说，这事一定已经让人知道了。你首先看得到，在当时，我相信都是出于神的心意。他的同胞都不接纳他。当然以色列人都不接纳他有他们的原因，但有可能其中一个原因就是说，你杀死他带来的结果呢，是我们要承受跟着法老的反应。你只要一个埃及人是曾经被杀死，他就会杀回以色列人够皮。这个就是他们以前一直都是这样的，
冤冤相报，就是这样的。那第二呢，不单止是这样，事实都是这样。事实是什么呢？法老听见这件事就设法要杀摩西，因为有人举报嘛，讲了出来嘛，扬了出来嘛，一扬了出来，其实是自己人出卖自己人。但是法老不理你出卖又好，什么都好，他照样，他要设法杀摩西。摩西是因为这样的缘故要躲避法老，就走到去米甸。走多久啊？我想行的话呢，数以月计的路程。那路远成点啊，由埃及一路行到去西奈半岛，两河流域啊。大家想一想，要行多久啊？你没得三四个月，甚至到半年，你根本上不可能行到那里。是一个沙漠地带，你是一路这样来到行，是沙漠地带去到那些地方。你如果在地图上你度一度个距离，你会吓死啊！冇马俾你骑噶，冇驴仔俾你骑，冇骆驼俾你骑啊！你要行去，所以因为咁样嘅缘故，成条路径各方面嘅嘢，你系要撞翻嚟嘅。佢根本就唔识路，你就系要去。但系点解神让摩西佢要做呢一样嘢呢？点解要让佢要受呢啲嘅苦呢？基本上神就系要磨练佢。你谂一谂，自细就喺宫廷嗰度长大，你要带以色列人出埃及，你带佢去边啊？就系要去旷野咯。你将来走嘅路系咩路啊？就系佢而家要走嘅路咯。将来要面对嘅嗰啲嘅困境系咩困境啊？就系摩西你日日需要面对嘅困境。咁热嘅天时，你点搞啊？大雨你怎么搞啊？没东西吃，野外的东西哪些吃得哪些不吃得，你怎么知道啊？蛇虫水鼠蚁哪些东西吃得哪些不吃得，你怎么知道啊？全部这些东西你自己都要有常识。我记得我自己在中国大陆的时候，在人民公社期间，是灾荒期间，又是大失收期间，是人都饿，饿到什么呢？我们很多时候都逃学，逃学去做什么？去找一叫做崩瓦碗，在个地那里长出来，即是很小的那些叶，即是崩大碗。我不知道大家有多少人知道，现在这些凉茶店有时候都会有的，找到那些呢就拔了它来，掹咗佢之後就收埋，收埋做乜嘢？有三分米氣，就煮埋咧就係食噶啦。第二，木瓜樹中間白色嗰啲咧，你就刮曬佢落嚟，刮嚟做咩？又係要嚟撈埋啲米煮嘢嚟到食。食得嘅你都要食啊？點解啊？餓啊嘛。然後跟住自己去摸蝦摸魚，總之乜嘢你都要摸到盡，有得食你就去食。老鼠都是照食，为什么？因为那时有一个好处，就是灭蝇灭鼠运动。你捉到的老鼠呢，斩了条尾出来呢，就可以换粮票，即是换米。你要几条啊？起码五十条你才能换到，可能只有你一餐的、那些米、你成一百条的老鼠尾、你去换呢，你就会换到两餐米，就是这样的。然后老鼠身是怎样？剝了個皮之後呢，就是要來燒了它來吃咯，就是用這樣的方法。你有人說田鼠吃得的，是田鼠就吃得很大隻的，但問題是田鼠都很少，老鼠就多，所以因為這樣老鼠都照吃開，所以因為這樣在那時你根本上有得吃，你都要吃的了。而這個經驗是怎樣來的？你沒有經歷過它的東西，你就不會懂得去做這些東西。所以因为这样，神赐这个磨练的机会是要给摩西。十六节开始，我们看得到他去到米甸的时候，米甸的祭司，其实这个就是叶剔罗，摩西的外父，他有七个女，他来打水
然後將嗰啲水打咗之後咧，倒去一條嘅槽嗰度咧，嚟到俾嗰啲羊去飲水嘅，應該就咁。點知17節，我哋一齊讀，有一些牧羊人來，把他們趕走，摩西卻起來幫助他們，取水給他的羊群喝。佢點幫佢啊？佢一支棍已經搞掂噶啦。你喺埃及學咗咁多嘅武藝，樣樣嘅功夫都了得，一支嘅棍可以足夠佢打十幾廿個，所以嗰啲嘅牧羊人係冇一個夠佢打嘅，咁啊趕咗佢哋，佢冇殺死佢哋，今次佢就趕咗佢哋走，趕咗佢哋走之後就打水，打埋水嚟到幫呢啲嘅女仔嚟到去喂嗰啲嘅羊嚟到去飲。而嗰啲嘅女仔咧就係因為咁樣嘅緣故，就翻到屋企話俾爹哋聽，話俾爸爸聽，有個埃及人。咁點解有埃及人啊？睇個髮型都知啦嚇，前面光脱脱嘅，後邊一條長辮，即係嗰啲咁樣啊。咁啊，呢個一定係埃及人嚟噶啦，咁樣。佢呢個埃及人救我哋脱離嗰啲牧羊人嘅手，仲打水俾我哋啲羊群嗰啲飲喎，咁樣。葉剔羅就對佢啲女嚟講：個人喺邊啊？咁好嘅人，點解你撇咗佢唔理佢啊？起碼都請我翻嚟食飯啦，咁樣。卒之咧，就叫佢去揾翻佢嚟。摩西就因為咁樣嘅緣故，就去咗葉剔羅嘅屋企。食完飯，佢哋通常都有啲嘢招呼嘅。啲招呼咧就俾啲女跳下舞啊，即係咁樣嚟，啲招待係呢啲貴賓來賓一個恩人。咁後來快到不得了，嗰陣時係咁噶，因為你諗一諗，你有七個女咧，你都會諗一諗點樣可以幫佢哋揾一啲合適嘅人啊！咁啱得咁巧，有個咁好嘅人，哇、啊！又打得，又幫得，又做得，哇、啊！真係睇個樣非常英俊，而且威武。因為你始終在皇宮長大，你整個人的樣子擺出來都是有點不同，是因為這樣的緣故就找了個女兒嫁給他。那我們看一看，在這個時候嫁了給他的西波拉就為摩西生了個兒子。摩西這裡說得很清楚，起名給個兒子的呢是摩西。摩西給他起名叫什麼？甲順。因為他說我在外地做了寄居者。他為什麼要將兒子的名字起做甲順呢？因為他要透過這個兒子紀念他自己，我只是一個寄居者，我是在外地是做了一個寄居者。这件事有什么重要性？它最重要的一件事就是让我们知道我们的人生，如果我们一天不看到我们活在这个世界上，我们只不过是一个寄居者，你就在这个世界里面搏命去活。为什么今天这么多高官一个二个锒铛入狱都是因为贪污？为什么今天这么多有钱的人仲要贪？你好难想象，贪得最多嗰啲，往往唔系嗰啲穷到两餐都唔够嘅，系好有钱，好有钱，系有到打跛脚，五代都食唔晒，五代世代啊，五个世代，阿子啊、孙啊、叔啊、乜啊、唔知乜啊，即系一路食落去都食唔晒噶啲钱。但是为什么还要贪呢？他们以为那些东西是他的，我可以拥有他是到永远。实质上人活在这个世上，你只有借用权，你没有拥有权。是因为这样的缘故，不是那些东西离开你，就是你会离开那些东西。摩西在这个时候他开始真真正正看得到，皇宫四十年又怎样？那些东西不是我的，我带不走的，我能够执翻条命已经偷笑。去到旷野，我都要生存。你带到乜嘢呢？你带唔到嘅。你食得几多呢？有限公司。
是因为这样的缘故，这个是神磨练一个人必须的。另一方面，神透过一个这样的磨练，是要让他知道将来他要承担的责任，是要带以色列人就是要经过那块地，然后才进入到迦南。你想一想，你自己对那块地一点都不知道，你对那块地一啲嘢都唔懂，如何生存到落去？你对嗰块地，万一有疫症，你点搞？我话俾大家听，如果新冠肺炎，啲人早一啲睇一睇《申命记》同埋《利未记》，神吩咐摩西有疫症嘅时候，你点做？我讲咗一篇道，就系神对疫症发生嘅时候，我哋应该点？讲晒出嚟，你疫症嘅时间咧，先由一个祭司嚟到去检查呢个系咪真系疫症，佢要先捞晒嗰啲嘢，嗰啲冇叫做系口罩噶，系用布捞住晒，遮住晒，遮住晒之后嚟到检查嗰啲，如果系属于疫症嘅时间，佢就一定要隔离，隔离都唔得，仲要出埋城外啊！在城外隔离，你不可以在城内，你要出去城外。另外你还要很多的东西，人家见到你远远你告诉我是有疫症的，你不要近我啊，这样你叫那些人有那么快得那么快离开，即是那些是传染病，不是只是一种疫症，是所有的传染病都要一样。还有一样东西，除了口罩，除了、消毒，即係各種嘅石灰啊，嗰啲咁樣嘢消毒。仲有一樣嘢，佢摸過嘅嘢要消毒。如果嗰個你消完毒，仍然有嗰啲痕跡喺度嘅時候，要將冚唪唥呢啲嘢消曬佢。你見到利未記同埋申命記，佢處理疫症，你就會睇得見神嗰種嘅智慧係幾咁高超。係透過摩西經歷呢四十年、四十年喺皇宮。四十年在旷野，你冚唪唥嘅嘢经历晒啦，然后神先会俾一个重任俾佢。呢、这个重任呢，就系、是、将以色列人带嚟埃及。各位亲爱嘅弟兄姊妹，认清楚佢嘅使命。神系要建立我乜嘢，以至到我咁样做，我系做得到呢咁。现在我们就试一试看看他的使命，为什么神要这样试炼他呢？因为很简单，我们一起看一看二章二十三节，二章二十三节一起读。过了许多年，埃及王死了，以色列人因做苦工就叹息哀求，他们因苦工所发的哀声达到神。过了许多年，许多成点呢？按照圣经，摩西有四十年在埃及作王子，四十年三个月就入王宫了，去到四十岁杀死个埃及人要逃命，所以因为这样有四十年在埃及学晒埃及人最尖端那些东西。但是同样他在旷野经过四十年，法老死了，他是八十岁蒙召要去埃及带以色列人去埃及。所以你可以看得见，神不只是要他理论，你那些知识你的学识你有了，你要实践，你实际的经验，没有这个实际的经验，你无从做一个合神心意的领袖。一定要你的天文地理一切的东西，经济管理，对一切的病怎么处理，对一切道德伦理到底怎么处理，法律怎么处理，冚唪唥这些东西神是必定需要他由头到尾写低晒他。我回来香港侍奉的时间，同样看到当时播道会，因为有些堂会呢没有牧师，只是有传道，但他们有很多呢执事的婚姻都出了问题。但执事婚姻出了问题呢，
就是因为他的家族在个教会里面是有成占了成一半以上是同一个家族的那些的执事。所以因为这样的缘故呢，个传道人就想处理，就是要停他执事这个位置， 不可以做这种这样的侍奉了。但是执事会不通过，为什么？因为他一半人是他的亲属，那有些人呢又是他老友记，卒之呢就执事会没通过，没通过那怎么办？传道人没符，那最终传道人走了。那接着呢，我入回到来的时候，包牧师跟我说，苏牧师，你知道播道会二十几间，堂会三十间，二十几间，得五个牧师派餐，你都要帮下手的，有些什么事受职部你要帮手处理。那我做了受职部，我才知道原来这个是苦差来的。那去到处理这些事的时间，我才问回你们有没有一些纪律手册？没有， zero。 灵恩的问题，有没有灵恩问题的一些东西我们应该怎么处理？一些传道人他走灵恩，要讲方言，又要讲语言，还要神迹治病，这些东西你怎么处理？没有， zero。 我是因为这样的缘故，我才由那时候开始，由头到尾我要写低晒我们的信仰立场，不能够只有那七条这么简单的教条，我们要详细讲出我们对一些极端的灵恩我们应该怎样看，我们对同性恋应该怎样看，我们对一切的偷东西各方面的东西，这些纪律我们应该怎样看，处理应该怎样以挽回，这个是最重要。但另一方面来讲，一定要针对事不针对人，而且是要挽回那些弟兄姊妹，不能够让他继续这样下去，又不能够呢就是就这样逐他出教会，但是没有建立，不能够。我们必须要先有些警告发信，然后都不听的时间，我们就按着圣经，即是那个纪律手册，他签个名加入教会的时候，他们都认同的，来到这样做。所以我发觉这个是很重要，而摩西他就是要做这样东西，上山领受诫命律例典章。实际上他四十年的时间在旷野做什么呢？其中一些时间就是要写低晒神自己的诫命律例典章，给个整个以色列的人知道，这个是我们国家的法律来的，你们要这样来到依从。所以你看得到一点都不简单，所以他要认清楚神为什么要这样来到试炼他，要四十年这么久呢？因为很简单，如果不是这样的时间，你怎么可以得着这些东西建立你的国家呢？这个国怎么可以成国呢？我们一起读三章第七节，神呼召他的时间，他对他怎么说呢？我们一起读，我确实看见了我百姓在埃及所受的困苦，我也听见了他们因受监工苦待所发的哀声，我确实知道他们的痛苦。这一段的圣经，神对他说，我是看见，第二我是听见，第三我是确实知道，甚至连人的动机他都知道了，人的苦情内心的感受他全部能知道了。是因为这样的缘故，他就要差摩西。那我们看见神差人有一个特别的一个方法，他怎样差法，有些什么的原则，我们看一看。第一，他是在合适的时间用合适的人来到完成他的使命，这个是第一。那为什么要找摩西呢？因为整个以色列是没有一个人他的见识、治国的理念、政治的理念、经济的理念、各种的常识、律法的常识，甚至
其他武艺打仗等等这些东西，他是齐备的。以色列人没有一个这样的人，是因为这样的缘故，你怎样去训练以色列人做这些东西，你必须有一个通晓的人，你去训练他们。神就要在合适的时间，他要找合适的人。以前的摩西不合适，太冲动，现在的摩西合适，40年的旷野生活已经磨到他干干净净，合适。卒之呢，他就召了摩西。有一天摩西上山去的时候，就被他看到一个神迹。这个神迹呢，就是荆棘被火烧着，但是那些荆棘没有烧窿，没有烧毁。你没有见过这样的火吗？玩魔术那些就是这样的，你怎么知道的？但是现在这个不是魔术，这个是神迹。摩西说，我要过去看一看，为什么呢？火烧了荆棘，为什么那些荆棘不会烧窿烧焦，糯味都没有的？卒之就上去看。然后跟着我们读一读第四至到第六节。耶和华神见他过去要看，就从荆棘里呼叫说，摩西摩西，他说，我在这里。神说，不要近前来，当把你脚上的鞋脱下来，因为你所站之地是圣地。又说，我是你父亲的神，是亚伯拉罕的神，以撒的神，雅各的神。摩西蒙了面，因为怕见到神。在这段的圣经里面，他亦都需要先搞清楚我和神的关系。神叫他，你要将你的鞋脱下来。为什么？因为那个是圣地。圣地就是你要亲近神的地方。我们要亲近神，我们身体上那些污秽不能够带埋去，你必须要首先干净清洁你最污秽的地方。其实这个地方呢，在身体上来讲，就是我们的鞋踩过的都是污糟邋遢的东西，是因为这样的缘故你要剥了个鞋。但实际上是告诉我们，我们必须要见神前，我们要将我们的罪交代清清楚楚，交代认晒那些罪，免得我们见神的时候，因为我们的罪，神是掩面不看。在当时来讲，摩西他就照样来做了这件事。然后第二又说呢，这个是我是你父亲的神，是亚伯拉罕的神，是以撒的神，是雅各的神。我想他隐约可能都记得，特别当他去到叶帖罗，这个是一个祭司来的，都应该听埋听埋，有一啲咁样嘅嘢，系因为咁样嘅缘故，佢能够写得出嚟呢啲嘅经历，佢能够写得出嚟。摩西佢甚至将佢自己嘅反应都记录埋喺佢自己呢个出埃及记当中，佢就遮住个面，因为佢怕见到神。点解啊？因为始终他是一个罪人，所以他要遮住。但是神后来是要面对面见他的。跟着第七节开始，神就告诉他，我确实看见，第二，我也听见，全部都是我，你看不看到？人和神之间，我们要认清楚，搞清楚我们和神的关系。怎么搞清楚啊？有一些东西是神自己主导的，我确实睇见，第七节，我也听见，然后跟住我有确实知道，然后跟住第八节，我下来是要救他们脱离埃及人的手，是领他们从那个地上到美好与宽阔之地，到流奶与蜜之地。神非常清楚，是我救，我主导。那摩西的角色又点呢？我哋去睇一睇第十节，我哋一齐读。
现在你去，我要差派你到法老那里，把我的百姓以色列人从埃及领出来。你有没有看到我和你的关系？前面冚唪唥，我看见，我听见，我确实知道，我要救他们，我要带他们去美好和宽阔之地，是流奶与蜜之地，是我应承给亚伯拉罕、以撒、雅各那块的地。但是你要同我配合，你要同我配合，我猜你去哪你就去哪，那是不是你就可以搞得定吗？绝对不是。摩西就说了，我是什么人竟然能够去见法老，能够将以色列人从埃及领出来？神有没有搞错？他会听我？我不知道他会不会起我底呢？一起了我的底，我连命都没了，我怎带他们出来？这班人都不信我，那两个都不信了，现在全个族的人他怎会信我？你有没有看到摩西这些东西是亲身经历的东西，是真的，是他经历过的。但是神对他说，我必与你同在，我差派你去，我给你有凭据，一定要给凭据给你，你就能够将百姓从埃及领出来，你们必在这个山上来到侍奉神。神直接告诉他们，我会同你同在，你不需要担心。跟着神就给他清楚显示到底神他是哪个。有一节圣经是非常重要的圣经，就是出埃及记三章十四节。摩西对神说，我去到以色列人那里，他们问那个向你显现的神他是谁，他叫什么名字，我怎么信你，那我怎么介绍你神？这个问题你觉得合不合理？合不合理？是人都觉得合的了。哇，你去到即是介绍我，告诉他们听，介绍你，你是谁，我怎么知道你是谁？现在很多人都以为我一定认识他所以因为这样的缘故，他一定要问得清清楚楚。卒之因为这样的缘故，神就和他介绍自己了。十四节我们一起读，神对摩西说，我是自有永有的，又说，你要对以色列人这样说，那自有永有的差派我到你们这里来。原文希伯来文，我是自有永有的，希伯来文 A-A Asher A-A 是由尾那个字读起的，是最尾那个希伯来字 A-A Asher A-A 是这样的。那到底是什么意思呢？英文的翻译就比较接近一点， I am who I am。 然后跟着希伯来文呢，就是叫做哈亚，耶和华那个字的字根就是哈亚，哈亚是他是这解。而当耶和华介绍自己呢，就是我就是我是，但是他是什么名呢？就是耶和华咯，就是哈亚咯。哈亚你可以将它翻译成为他是、他有、他自存、他令到一切存在，他成为、他设计、他定规律、他运行，又令到他自动运行。这个字为什么我为最重要的一个字？因为这个字在旧约圣经出现了3561次那么多，而正是在创世纪的第一章他起码出现了23次。神说要有个有字，是字成了，有晚上，有早晨，这个就是个有、这个呢都是那个字来的，然后使他成为，然后分开等等，这些字都是从这个哈亚这个字而来的。所以因为这样，哈亚他的用法就是从无到有创造，神命有就有，神说有就有，就是这个字了。第二，改造，
叫他从一件成为第二件，这个就叫改造，成了，这个就成为阿沙，这个叫做。第三是设计，那这个设计呢，举一个例，他将陆地和水分开，这个是设计来的，好像即师那样设计。第二，他将那些空气和水分开，上面就大气层，下面就是水，又是一个设计来的。然后又将这个大气层有这个臭氧层又分开，比臭氧层更加高一点，又是分开。另外是让每一个星球有个轴心，比个星球自己能够自转，这个就是它的设计。又让星球跟着个轨道环绕它那个主要的那个星系，来到环绕这样旋转，这条个轨道是神设计出来的。还令所有的生物，特别是那些雀鸟、候鸟，那些鱼类，成日迁徙的鱼类，成日要迁徙的动物，他们的 GPS 在哪里？导航系统在哪里？是神设计他们的。是因为这样，这个字很重要，他的希伯来字叫做 Yatsar， Y-A-T-S-A-R， Yatsar。这个字出现非常重要，原来陶造那个字、建筑那个字都是从这个字，规划那个字都是从这个字有关的字。因为摩西一定会问神，你讲啫，我怎知道你做得到啊？神介绍他自己，已经告诉他听，你看一看，我的名字是这样，我做的事，整个宇宙是我做的，全部的事是我设计的，你就看咯。如果这样的事我都做得出来，为什么我现在叫你做这些事我做不到呢？这个就是关系了。摩西你要问吗？你看看这个宇宙，我怎样让它运行法，没有的东西我怎样让它变成有，有的东西我怎样能够将它改造，然后跟着一切的轨道、轨迹、轴心等等，它怎样运行，你只要观察，你一看到发现了，你已经拿诺贝尔奖了。最近这个100年，一个二个这样 发现出来，它已经拿奖了。但实际上3500多年前的创世纪，它已经记载了。所以因为这样的缘故，神就在这个地方派定心丸给摩西。如果你看一看我大能的手是这样，你信不信我三样东西？第一，我应许你，3:17，我要将你们从埃及的困苦中领出来到流奶与蜜之地。第二，你要做的就是配合，你要话俾法老听，你要带你嘅子民出嚟，要走3日嘅路程，目的就系要向耶和华嚟到献祭。你要话俾佢听，法老点听我啊？神主导。19节，我知道，若不用大能嘅手，埃及王唔会放你哋走嘅。所以因为咁样，我会令到他放你走。然后我们再看20-22节，一起读。因此我必伸出我的手，在埃及地施行我一切的神迹，击打这地，然后他才放你们走。我必使埃及人看得起你们，你们离开的时候不至于空手而去。每一个妇女必向她的邻舍以及寄居在她家里的女人索取金器、银器和衣裳，给你们的儿女穿戴，这样你们就掠夺了埃及人。讲笑。
咁都得？神话我必施行一切的神迹，这个就是实在。第二，我必使埃及人看得起你们，你们不需要自卑，他们怕你们，是怕到一个地步，欺你们，有这么快得不快走啦，你们他会这样的。第三，你们绝对不需要担心你以后怎么生活，你打工打了这么多，我要一次过将你们的工钱给回你们。怎样给？他们要将他们的金器、银器、衣裳，全部这些东西给你们，给足，给到足，你就带着走了。你们就是掠夺了埃及人。其实这些是他们的工钱来的。所以因为这样，各位弟兄姊妹，我们看到神他对摩西每一个的回应是合情、合理、合逻辑。他叫他擘大只眼，你来到看，你信不信？跟着摩西是不是就是经历神所应许的这些事呢？欲知后事如何，当然是下回我们会继续来到分解啦。但是今天神要问我们的，不是你能不能够侍奉，不是你能不能够做到小组的组长，一个家的家长，我怎样令到我的仔女听我呢？我的孙仔孙女听我呢？我怎样令到我那些同事听呢？我怎样去令到我的学生听我呢？不是问你能不能，而是问你信不信神能够令到你做得到。第二，你肯不肯给神圣灵去充满你，以致到你能够做得到。请大家低头，我们一起做个祷告。在祷告之前，我先将在引言的时候跟大家讲的美国的总统过去这么多年，今年未知的，最受欢迎的总统连续这么多届，绝大部分林肯都是高居首位，是95分。那他拿第一的通常是哪些呢？危机时候的领导能力，他的行政技能，他的远见，他为所有的人寻求平等公义，还有他是道德权威，所有这些他都拿第一。是因为这样的缘故，他高居首位。今年会怎样呢？我们不知道。不过有一些事呢，是最近就因为候选人遇差点被刺杀，那么大难不死的 Trump 他就开始发表这件事，我们必定胜的，因为神站在我这边。你有没有看到这个新闻？我非常非常抢眼。God stands by my side， 我好犀利啊！但林肯点表达嘅呢？南北战争嘅时候，佢有一个将军都话：总统先生，我哋相信我哋一定赢。佢就话：将军，点解你会相信呢？佢话：因为神系企喺我哋呢一边。林肯讲咗一句说话：将军，我都相信我们一定会赢，但是不是因为神站在我们这边，而是因为我们站在神的一边，这个就是关键。那我也希望当然 Trump 能够改进，逐步真的在他信仰里面，他知道只是要求神站在他那里，而他不站在神那里呢，是不可能神会听的。我们一起读个祷告。亲爱的天父，多谢你的恩典，
你的提醒对我们每一个人都非常有用。求你带领我们因为这样的缘故认定你要求我们的是肯还是不肯，信还是不信，你自己有足够能力去成就你自己的成功。求你听我们的祷告，恩待每一个在这里听你话语的人，奉耶稣基督的名求，阿们。